大家好，我是吃饱才不废的电狗 Peggy。主人在我小时候就很疼我，而且他超爱帮我换装，每天一套新造型。我的妈咪也很爱我，家人也常常会喂东西给我吃。每天早上，主人都会带我去散步。我最爱公园，因为有狗狗朋友们等我。最喜欢跟朋友哈哈玩捉迷藏，回餐厅开工，顺便吃店里的招牌双双轻盈碗套餐。吃饱饱来一场才艺秀吧，吃饱才不废，明天见哦。